大家好，这里是健康驿站，我是主持人依依。秋季感冒多发，咳嗽更是10天半个月都不好。教几个方法，止咳良好，老少皆宜。第一种方法，按摩三间穴。咳嗽有的时候是肺气上逆，按摩三间穴有助于下气，使得咳嗽症状缓解。将右手握拳，找到虎口处皮肤褶皱的地方，顺着褶皱往上推找到凹陷处，此为三间穴。用大拇指的指尖和指腹先用力按3次，再揉，顺时针方向按摩约10次，然后在逆时针方向按摩约10次。揉的时候略有酸胀感，即是正确的。第二种方法，按摩天突穴。天突穴可以说是专门针对咳嗽的穴位，对于支气管炎、气喘等疾病，临床上都有运用这个穴位。用大拇指点在颈部正中线上，找到天突穴，轻轻地向下、向内按摩，先顺时针按10圈，然后交换逆时针按10圈，直至皮肤呈现微微发红状态，不可用力过猛。第三种方法，三白汤。除了按揉以上2个穴位外，因伤风感冒引起的咳嗽，可饮用三白汤，具有宣肺止咳的功效。除寒湿治感冒，准备葱白3根，小白菜根4到5颗，白萝卜1根，姜3片。将所有材料和1碗水倒入锅中，不加任何调味料，煮开即可。感冒初期每天喝1次，就能起到很好的止咳功效。第4种方法，艾叶泡脚。取艾叶30到50克，放入沸水中煮约15分钟，捞取艾叶后，艾叶水倒入盆中，待水温适中后泡脚约15分钟，连续3到5天，咳嗽症状可得到缓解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同时别忘了关注我们下期再见。